你的泵站有没有遇到咕噜咕噜打呼噜的声音？这个可不是睡大觉，这是提醒你要花钱了哟。一响自查3步：吸气声音像哮喘，这是吸油管吸入了空气。将肥皂水涂抹在油管接口周围，确定是否漏气。检查看一下液位计，确定有没有淹没过吸油口。咣当咣当打铁一样，泵站工龄是不是太大了？要排查油泵检查内部零件的磨损情况。出现磨损情况，要考虑更换泵头。嗡嗡共振脑壳疼，注意观察泵站管路是不是要跳舞了。想要减少此类噪音，就要仔细检查管道，增加固定支架。以上3个步骤排查完，液压异响问题基本上可以解决。在使用中，最重要的就要注意一下油泵的磨损问题。像我们的液压泵站，在使用过程中遇到任何的问题，我都可以帮您视频1对1的进行指导。现在私信我，可以免费为您发送液压泵站故障排查方法。